7月8号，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出席南南合作援助基金和南南合作与发展学院成立5周年纪念活动，宣读了国家主席习近平的贺信。王毅在致辞中表示，5年前，习近平主席出席联合国成立70周年系列峰会期间，亲自宣布设立南南合作援助基金和南南合作与发展学院。5年来，南南基金同10多个国际组织密切合作，在50多个国家实施了100多个民生项目，受益人数超过了2000万人。南南学院招收了将近60个国家的200多名硕士和博士学员，为广大泛中国家培养国家治理的高端人才。基金和学院已经发展成为中国致力于南南合作事业的重要的公共产品，成为发展中国家推进南南合作、促进可持续发展的重要国际品牌。王毅表示，南南合作是发展中国家联合自强的伟大创举。在合作中，中方始终秉持平等互信的原则，始终秉持互利共赢的目标，始终秉持团结互助的精神。面对越来越充满不确定性和不稳定性的世界，发展中国家唯有加强团结合作，才能并肩战胜挑战。不管中国发展到什么阶段、什么程度，我们都永远是发展中国家阵营中的一员，永远坚定站在发展中国家的共同利益一边，永远是广大发展中国家前进道路上最真诚、最可靠、最长期的合作伙伴。王毅强调，中国将继续深化国际抗疫合作，帮助发展中国家早日战胜疫情，继续深化经济民生合作，帮助发展中国家早日实现复苏，继续加强治国理政合作，帮助发展中国家进一步提升自主发展能力，继续加强多边主义合作，帮助发展中国家更好维护自身正当合理权益。我们将继续为发展中国家提供必须的抗疫物资援助，加强医疗信息共享和经验技术交流，助力发展中国家完善公共卫生体系。中方坚决反对疫苗民族主义，我们将着力提高疫苗在发展中国家的可及性和可负担性，防止出现疫苗鸿沟，推动建设人类卫生健康共同体。活动期间，王毅同国际发展合作署署长罗兆辉、商务部部长助理任洪斌、世界粮食计划署驻华代表处负责人马哈艾哈迈德、北京大学校长郝平共同按亮彩灯，启动南南合作援助基金抗疫项目。